人过中年，再读其诗，便觉茅塞顿开。此诗蕴含着人生大境界，那就是心如莲花，念如菩提。于是，年轻时的走马观花，也就变成现在的浅吟低唱，细细品味了。每当清晨的第一声鸟鸣，逐破几近辽漠的时空；每当夕阳西下，流连于彩霞满天的风景；每当凭栏远眺，闲看秋叶之飘零；每当驻足冬之门槛，静观雪花漫卷烈烈西风。这首诗所蕴含的博与禅意，便充溢我的情感，溢满我的心胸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